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贝拉财经。全球瞩目的美联储 taper 时刻正式到来。在说正题之前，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美联储整个货币政策的目标和它的演变过程。希望大家耐心看一下，对你了解美联储的整体帮助不小。美联储从成立到现在，其实一直在变化，目标也是从定性到定量。在1913年美联储设立之初，美国联邦储备法赋予美联储的职能仅是作为最后贷款人。而后1946年，美国国会颁发就业法，政府要求美联储的经济政策以充分就业、充分产出和充分购买力为宗旨。一直到1977年的联邦储备系统改革法颁发以后，美联储的货币政策目标才被确定为就业的最大化、物价稳定和适度长期利率。后经1978年的汉弗里·霍金斯法的修正和明确，最终形成了美联储现有三大法定货币政策目标。此三大目标通常就是我们平时所说的美联储的双重使命，因为物价稳定和适度长期利率实际上是一回事。到这个阶段，其实美联储的目标都不是定量的，而是定性的。一直到2012年，三大政策目标被正式确立纳入政策框架之中。这已经是美联储成立百年之后了。2012年，美联储首次明确了 2% 的通胀目标和就业最大化动态机制，通胀被列为首要目标。所以一直到2012年，这个美联储才开始会有从定性到定量 2% 的这么一个定量的通胀目标。但是之后美国经济呈现出三低一平的趋势性变化，即低增长、低利率、低失业率。2016年的时候，美联储又将这个 2% 的通胀目标修订为对称的通胀目标。也就是说，原来的 2% 不是作为一个上限，而是允许必要时通胀过高。最近一次，2020年8月27日，美联储主席鲍威尔在杰克逊霍尔年度会议上做了演讲。同一天，美联储公布了修订后的新政策框架，把就业前移至首位，更侧重就业最大化的实现，并将 2% 的通胀目标值调整为 2% 平均通胀目标值。这个变化最大的意义就是大幅提高了对于通胀的容忍度，定量目标开始变得相对模糊。涉及到一个观察期长度的问题，就是怎么个平均法。至今美联储都没有给出一个明确的定义，不同时间点的观察期得出的数据会产生很大的一个区别。这里美联储之所以需要保持相对模糊的一个表述，其实就是为了自己在这个实施政策过程中预留更大的空间。从上面的整个美联储发展历史中，我们可以看到，从任何一次政策的变化方向可以看出，总体的灵活性都是往更宽松的方向去变化的。下面我们来看最新的情况， taper 是如何进行的。美联储将基准利率维持在 0-0.25% 不变，符合市场预期。美联储正式开始逐步 taper 的轨道，将于11月启动缩减计划，将每月资产购买规模减少150亿美元，将每月国债和 MBS 的购买量分别调整至700亿和350亿美元，此前分别为800亿和400亿美元，符合市场预期。同时，计划将于12月加快缩债步伐，计划12月的国债和机构住房抵押贷款支持证券购买量分别调整至600亿和300亿美元，准备在必要时调整缩减购债规模的步伐。市场预计2022年年中7月份左右完成这一过程。美联储利率决议公布后，美股三大股指走高，美元指数短线下挫。鲍威尔明确表示，现在是缩减购债的时候，但不是加息的时候。鲍威尔一直强调加息的门槛更高，美联储需要耐心让劳动力市场完全复苏。美联储并不希望把市场将 taper 和加息进行过多的关联，它是努力淡化加息这么一个动作。缩减购债的时机与首次加息的时间无关，充分就业是否仍是首次加息的标准呢？目前劳动力市场的复苏已经取得了较大的进展，美国的失业率从去年12月的 6.7% 回落至今年9月份的 4.8%， 与美联储的预估中值 4% 相差只有 0.8 个百分点。
失业率的下降既取决于就业增长，也取决于人们的劳动参与率，可目前显然比一些人预期的要慢。高盛预计，到2022年1月份，美国失业率将逐步回落至 3.5% 的水平。本周五，美国还将公布10月非农就业报告。经济学家普遍预计，在连续出现两个月令人失望的就业增长后，10月美国就业人数将出现反弹。那么高通胀仍是暂时性的吗？我们说过，目前处在一个非常罕见的阶段。在美联储的一系列工具中，并没有特别好的政策工具来进行调节。但是我们还是维持之前的判断，这次通胀本质不是需求带动，而是供给端和供应链出了问题，所以跟70年代的滞胀局面完全不可同日而语，更不是一些经济学家所说的美国经济要崩盘了。目前供给端和供应链，美国政府或者说全世界政府都在想办法，上游原材料正在逐渐恢复正常，强周期的价格上涨也将结束，通胀的问题会得到解决。另外，从长期的角度来看，美国经济增速下滑是比较确定的。注意，这个问题存在已久，在这个大周期里，需求是很难提升的。这也就意味着这个通胀的下行风险依然和几年前是一样的。下行风险长期依然是大于这个上行风险的，所以只要熬过去就行了。结合本期视频开头的第一段，大家知道如何表述和统计平均通胀的决定权在美联储手中。就目前来看，鲍威尔对一直坚持的通胀暂时性的说辞将不再那么肯定，美联储也将调整其对通胀的描述方式。最新数据显示，美联储官员们最青睐的通胀指标核心 PCE 物价指数在9月同比增长 3.6%， 9月该数据与8月同比增幅保持一致，延续近30年的最高水平。可以肯定的是，美联储要到明年才会得出通胀具体在多大程度上持续下去的结论。在最新的美联储 FOMC 声明中给出，通胀上升的原因预计是暂时的。美联储现在用的都是预期管理，会不断的先吹风，让所有人都知道，这样所有的担心也就都体现在市场价格当中了。一旦真的实施，市场反而影响很小。如果出现一个超预期的表态，市场应该是会有一定恐慌的表现。目前来看，鲍威尔非常谨慎措辞，我们整体觉得他这次的沟通其实并没有给市场带来意外，市场整体反而是比较平稳的，说明美联储和市场正常沟通还是比较成功的。为何鲍威尔受到投资界的青睐？因为虽然美联储每次沟通的措辞都会有所变化，但是目前比以前更加呵护市场，而且一旦一个政策出现一个失误，或者市场解读出现问题，导致资产快速下跌，引发了一些金融系统的不稳定，美联储的反应速度现在非常快，美联储快速转向，应对危机的能力是比过去更快。即使真正加息了，从过去的经验来看，很多资产在这个过程中的表现也还是不错的。譬如我们之前反复提及的，需要配置的银行股最近都创出了新高，这个就是对于宏观政策进行提前预判的结果。对于美联储主席的任命，现在来到了关键节点。在一系列事件发生以后，鲍威尔的连任几率略有下降。媒体认为，身为民主党人的美联储理事布雷纳德被视为最可能的替代人选，给出的理由是鲍威尔可能成为民主党中进步派和温和派斗争的牺牲品，拜登可能提议用布雷纳德来取代鲍威尔以安抚进步派，换取后者对于温和派的让步。除了布雷纳德之外，亚特兰大联储主席博斯迪克以及前美联储副主席弗格森也被经济学家提到是新主席的可能人选。无论两人中哪一个被选中，都将成为首位出任美联储主席的黑人，体现了绝对的政治正确。但大多数经济学家仍然看好鲍威尔。我们也相信，只要鲍威尔本人愿意，相信这个位子还是会留给他的。希望最终尊重市场的选择。拜登周二表示，尚未对美联储主席人选做出决定，但将很快宣布最终人选。他表示，在鲍威尔任期结束以前，
有足够的时间做出决定。据知情人士透露，拜登已经开始与白宫和财政部的高级幕僚会面，以评估候选人。我们再来说说 Taper 后的前景如何。回答是前景不明，但以下几点值得注意。第一个，首先是量化宽松步伐放缓，来自美联储的购债需求减少了，通常对美债价格不利。目前美国十年期国债收益率为 1.533%，相比近期突破的 1.6% 的高点有所回落，但之后的趋势是上升，对科技成长股不利。第二点，从估值的角度来说，还是有必要对美股保持一个比较清醒的认识，就是说它目前的估值处在历史上比较高的一个水平。当然，支撑它的估值很重要的一个原因是与现在美国相对宽松的一个货币政策，那一旦这个宽松的预期有所扭转的话，对它的估值还是会有一定的影响的。第三，对于美联储来说， Taper 是一个完成使命的时刻，选择货币政策收缩是无奈之举，因为如果不这么做，可能会导致出现通胀螺旋，通胀进入自我强化。所以先不管降低宽松力度能不能起到效果，起码要摆出姿态，扭转市场预期，否则一旦通胀继续上行，名义利率上行，美股和美债造成大的扰动，经济下行压力更大。但是通过货币政策收缩来抑制需求，即便是起到了抑制通胀的效果，也是通过牺牲经济增速来实现的。从长周期来看，货币政策整体都是易紧难松。最终，投资的本质其实就是相信未来世界会越来越好，生产效率会越来越高，创造的财富也就自然越来越多。同样，未来的现金流总数只会增加而不会减少。我们说过，历史上任何一任美国总统想要缩减赤字，带来的都是大萧条，所以估计接下来没有哪个总统会重蹈覆辙，现金流自然也就越来越丰富。所以长期来看，股市几乎是毫无悬念的向上成长的，只是涨的速度有快有慢，有的一直涨，有的上涨比较波折而已。同样，从全球来看，任何一个融入全球化的国家的股市都是长期向上的，因为全球化会倒逼内在价值持续提升。美联储上一轮 QE 退出发生在2015年以后，美股只是稍作休整就继续上行。投资说白了，就是反反复复的在和各种风险和各种不确定性打交道的一个过程，中间会经历各种危机，比如说金融危机、次贷危机、疫情、欧债，各样的加息、降息的周期。至于疫情、战争、地球毁灭，这些是纯属黑天鹅。但真的到了这一步，就算留着现金又有啥用呢？彼得林奇说过，由于担心危机而采取的避险措施，往往会比危机本身损失的更多。翻阅美股历史，每一次战争都是股市最好的买点，后面往往都是持续十年的牛市，但总体无论什么危机发生，股市总是向上的，所以一定要把部分资金留在股市，做到长期持有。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对于个股而言，清仓试错，浮盈加仓，抓住趋势，这样既可以保证不会大规模亏损，另一方面也可以保证抓住趋势，一旦抓到就是大赚。这种投资策略再搭配择强汰弱的持有组合，遇到该赚钱的行情就能大赚，遇到该亏钱的行情就是小亏。另外，如果说长期持股，例如苹果、微软、特斯拉等，是底仓不能随便动，底仓的进场是决定盈亏最关键的位置，后续的偶尔高抛低吸做做 T 只是增加利润的办法。总之，大家要建立自己的价值投资体系，这里只是供大家参考。有人看图追趋势，有人抄底博赔率，有人分析上下游做边际改善，都是可以的。那么祝大家操作顺利。股市有风险，投资需谨慎。感谢您与我共度时光，如果有缘，我们下次再见，拜拜。